哦，就是要把这个第一跟第四季的报表合并在一起哦。他说呢，这个什么某贸易公司的会计人员，他做这些计算哦。那这个题目比较简单啦。那首先呢，第一跟第四季的工作内容哦，他需要先做什么 rundown？那也就是说，你会发现什么叫 rundown 哦，就是把后面的千位数字有没有，把它无条件取消掉。所以815750把750拿掉，变000。哎，那这要怎么做哦？然后呢，把这些东西的话呢，哈，计算出来之后，那最后再把它加总。OK，那首先的话，一样把这个范例题打开。那一到四季的话，你会发现每一个内容基本上的格式都一样。所以呢，你要做的话，哈，其实不用做四次，做一次就好。那怎么做一次？记得先选第一季，按 Shift 键哦，再选第四季。有没有四个一起选？第二的话呢，如果要把它的千分位哈、哦、无条件，这个应该 rundown 无条件取消掉的话，那第一个的话，请你把什么？把1月到3月的这个范围，从 B2 哈、哦、选到哪里？选到D10，把它复制一下。那复制之后的话呢，请你把它复啊不更正一下，应该是啊在旁边练习了哈、哦，我们取消一下啊。哦你在直接，我的习惯是在 I 的这个地方，好，I2 的地方，有没有？就中间空一个空白栏，然后呢，用 rundown 的方式，所以插入函数。那 rundown 的话，应该在数学里面，所以数学里面的话有个 R 开头的，好，R，我们往下找，有一个叫 run 的话是舍五入了，哦，rundown 的话呢，那就是无条件舍去，啊，顾名思义，run up 就无条件进位，哦，rundown，好，然后呢，给它数字。那如果要取到小数点的话是负的，小数点是几位数的话是正数。那如果你要取到千分位的话，你就负3就可以了。意思就是哈，往前推三位。那你看结果对不对？390变成000，那没错哈，记得是负3哈，按确定。好，然后呢再把它向右，再向下。那也就是说呢，啊，这个栏宽不足了，你把它栏宽打开就可以了，点两下就可以哈。那我需要把这些资料呢，再把它盖回去的话，那所以你可以把这个范围资料复制一下，然后贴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哦，你不能直接贴上哦，如果你直接贴上，它会发生错误，有没有？为什么？因为你贴上的话，那边的资料是从这边来的，结果你把它贴回去，你这边不见了，啊，那边当然没办法。所以 REF 是参考的意思，因为它参考不到资料，怎么办呢？Ctrl-Z，记得哦，好，把这个把它复原一下，哦，哇，难不成它没办法复原呢？然后，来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计算第一季到第四季哈的那个平均合计标准差。那它有指定范围，1、2到10，记得哦，只有1、2到10哦，所以你一定要先选1、2到10，然后做平均，然后在 F2 到 F10，G2 到 G10 哈、哦，那标准差部分的话呢，哈，你就是用这个 STDEV.S 哈、哦，然后呢要怎么样计算那个到小数点四舍五入哈、哦，一定要到整数了哈、哦，所以。分别第二题的部分，我们来看一下。首先的话，第一个我先选1、2到10，OK 哈。然后呢，把它做一个平均。那平均的话，当然你可以插入函数用 average，或者是你直接从这边找到，有没有？自动加总平均，它会自动帮你把这些平均过来。那再来的话呢，就是合计。合计的话一样哈，就是 F2 到 F10，当然你可以先选一个啦，或者是我们先用一个好了哈。然后一样，自动加总的话用加总，不过它可能会加总范围，所以应该是1到3月，所以你重新选1到3月就可以了，哦。然后一样打勾，那向下填满的话呢，记得哦，不要填到底下第11列，记得填到第10列就好了，因为它这个题目有提到就是 F2 到 F10，那标准差的话呢就是插入函数，那里面的话呢，它标准差的函数应该在统计吧，哦。我们找到那个 STD 啊，这个 S 开头的哈，然后呢，计算它的标准差，这个应该在啊，在这里 STD 啊，EV 点 S 这个哦，OK 哈，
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呢，那一样我给它的范围是这个一二三月，OK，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，一样向下填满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分别就算出这三个了啊。最后的话呢，它好像，这个做完之后的话，还要四舍五入，对不对啊？所以四舍五入的话，再把这个公式减下之后，再插入一个什么？那个 round 的函数啊，round 好像刚刚我们用了 round down，所以在数学里面啊，数学三角函数里面有一个叫 round 的，不是 round down 哦，R 开头的啊，所以你往下找有一个 round 这个哈，然后取到整数的话呢，把刚刚公式贴上啊，然后呢取到整数的话，记得哈就是零啦，好，那如果小数点第一位就一嘛，第二位就二嘛，以此类推，按确定，好，这样的话我们就把这个范围的公式完成了哈，OK，哦，不过向下填满一下，因为刚刚忘了，如果你重新再加一个 round，还要重新填满一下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分别把第二小题完成了，OK，哦，那最后的话呢，哈，它还要做什么呢，哈？然后计算什么？第一季到第四季内的那个哈，分别的平均，然后各的平均，所以它最后11有没有？这个地方要另外做，你不能直接向下填满哦，不行哦，OK，你就是分别要再把游标放这边，然后按一下什么上面的平均，所以再按一下平均值，把上面做个平均啊，这个比较麻烦，因为它题目有这样要求，你就按照它的方式，这边是加总，我按打勾，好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F11 嘛，哦，OK，然后最后的话呢，再来我看标准差，标准差一样 round 的，所以呢。这个地方呢，做刚刚一样，另外一个方法啦。如果你前面用过的函数哈，其实也会在有个类别叫最近使用过的函数，那 std 这个也会出现，好，那然后范围的话就上面这个范围，好，然后把它按确定，好，那最后的话一样加 round，所以 round 你再把它减下，所以等于是动作再做一遍哈，然后 round 函数最近使用过 round 哈，然后呢把刚刚的公式贴上。然后这个地方要取到小数点没有？要整数位就是零，OK，按确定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呢，四季就分别完成。啊，分别完成，你现在点其中一季，它会切，但是它不会取消选取，所以你一定要点选年度报表一下。这个时候呢，它就取消四个季别的，是不是漏掉了？这边怎么没有？哎，那这个的话，从这个再把它加上啊，我刚可能这个地方没有选到哦，那所以这边可能要把它再加上，哦，然后这三个选起来，然后再把它什么，再把它平均一下哦，平均怎么跑到这？Ctrl Z 一下，范围选起来啊，这个地方的话啦，反正你们。刚刚做了，因为现在等于是资料加上去的哦，那这个等于就是记得要那两个一定要把它加上去的哦。我看一下，把它取消。或许我选这两个哦，OK，然后把这两个补上好了哦，平均一下，OK，这样应该没问题。好，那最后就把它取消一下，OK，所以这应该就 OK 了哈。那等于是我们四季的资料算完之后。那最后呢，它需要我们把前四季汇整在一张工作表里面，OK，哦，那不是叫你复制贴，要变贴要贴四次哦，它希望怎么样？请你用一个功能，这个功能的话呢，叫做合并汇算，然后呢，自储存格 A1 开始，把第一季到第四季的工作表哦，让它怎么样加过来，OK，哦，所以哦，这边会用到一个功能，第一个游标放在 A1，哦。然后呢，合并汇算的功能的话，哦，你们可以找一下，合并汇算在资料里面有个合并汇算。OK，那合并汇算的话呢，它要加总，那你要合并汇算的范围给它一下，哦，所以第一季嘛，所以你先点第一季，要把它合并汇算。那至于它的范围应该是多少？一到四季哦，他说要把什么呢？工作表内的一月到12月哦，啊，所以一季3个月，3个月，那你要把它合并汇算过来哈，那需要建立自动更新，然后呢最左跟顶端，然后删除 B 栏，栏宽设定一下，所以自动更新要，然后最左栏跟顶端列哈，所以特别注意第一个哦，最左栏这个打勾，
顶端列要打勾，然后要建立连接，因为它这边有一个叙述嘛，要自动更新，所以自动更新的话，这个要打勾。所以哦，其实意思就是下方的这三个一定要通通打勾就对了，我把它打勾。好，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把这个工作表切到第一季，然后呢做什么事呢？就是浏览一下哈，跟着一样，这边的话哦，新增一下，哎的，这个把它取消掉，重选一下哈，那把它点这个游标放这边，参照的位置呢，点第一季之后呢，把这个范围整个选起来，哦，从头选到尾哈，然后呢按下新增，哎，有没有第一季过来了？第二个的话呢，把第二季做一样的事情，第二季。那它这个时候你点过来，它会自己把它改成第二季，然后新增，哦，那一样的动作，第三季新增，哦，第四季新增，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底下三个都打勾，然后把它加总，再按确定。那你会发现呢，一到十二月份就全部汇整在一起了，哎，这样蛮方便的，有没有？这叫合并汇算。所以以后如果你有很多个工作表，你希望把它合并在一张的话，那记得有个功能叫合并汇算 ，OK。那最后的话呢，我们还要做什么呢？这个都做了嘛，哦，删除 B， 然后 A 到 P 呢，设定为 11.25 ，OK， 好，哦，所以我把 B栏选起来，把它删掉。好，然后呢 A 到 P 选起来，它的栏宽要多少呢？ 11.25， 所以呢，选 A 到 P， 按滑鼠右键。然后呢，找到有个叫栏宽的功能， 11.25 按确定， OK， 好，这样子的话，哎，蛮清楚的，所以每个月份资料都过来了，哦，蛮快的，哎，不用写任何程式。那最后的话呢，把它另存新档，哦，然后存档名称的话一样嘛，叫 EXA， 这个是206了， OK， 好，哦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，哦，那今天的话呢，原则上我们就把这个204跟206两题完成。